来，弟弟，你今天买了什么新车子加入你的车队啊？这爸爸给我的新鲜网子。我就说你今天不是你要介绍一台你新的车子吗？哪一台是新的？这个。这台，哇，这台是什么？这个破碎机。破什么机？破碎机。破碎机哦，来，我们看一我下它的结构。妈妈拿到这两台。哇，你看，你看，它这个头啊，是不是跟挖土机不一样？它是一个尖尖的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就是哦，你看到石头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这样子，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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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石头就会破掉了，知道吗？这个就是破碎机，或者是拆房子啊，拆房子的时候是不是有砖块？那这个破碎机就可以这样子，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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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这个砖块呢就会碎掉了，知道吗？就可以比较小块，比较好拿了。那你现在是？两台挖土机呀、没有，这个是挖土机，这个是挖斗，这个是挖斗，这个是破碎机，不一样哈。这个是用来破东西的，知道吗？来，我们看一下你现在有什么工程车哦。来，这台是吊车，对不对？吊。每个凳子都有了，都有了，还有这个小房子。好啦，那这个就是你现在的车队了，记住了哦，以后你再买新的好不好？再让你的车队更丰富好不好？